俺的碗边多大了？啊，看见是铁蛋儿，上哪买去？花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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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咱这咋弄的了？我妈刚给我打鸡头一我也没吃，就叫铁蛋打开了。你别出来，我给5毛钱带起来。老板要1毛钱辣条，自己拿吧。老板再要1包鸡头，鸡头1块。我妈给我收5毛，可我还想吃鸡头。看吧，这还馋呢。这样吧，这个给你。谢谢老板。你看有就不会说压来了。老板，我跟你讲，老板，给你的泡泡糖。老板要2根辣条，1包牛板筋。我说自己拿吧。像时光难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老板，我再要1包小桃子。挣钱。为你把眼泪擦干，哥哥给我喝一口。这颗心永远属于你。告诉我不再孤单。老板要1包小螺丝，1片糖肉。都在那自己拿吧。不需要更多的语言。妹妹给你。紧紧地握住你的手，这温暖依旧。可以放心的去拍啊，可以放心的去拍。52号链接。微画笔，稍等一下，帮你看一下啊，稍等一下。微画笔，你点击左上方女主播头像啊，点击左上方女主播头像，然后点开点进去啊。微画笔，你点击左上方女主播头像，然后点开点进去，里面有个店铺，店铺里面去搜索一下，有的话就有，没有的话就没有哈。亲，河南冷吗？冷的啊，冷的啊。哇，我又不在家，我们才6毛钱啊。老板，我帮你点。老板给你的泡泡糖。老板要2根辣条，给我加1份方便面。雨伞在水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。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倾诉遥远的祝福。老板，我们帮你剪。老板给你的泡泡糖。老板要1片糖肉，1包冰袋。你自己拿吧。弟弟给你。像时光难倒回，我只有在你下机会。老爷，我是小板板。你好，老爷打起睡觉游戏。我
我不去。给2毛钱过路费。这颗心永远属于你。告诉我不再孤单。老板打人家要不再按上辣条。辣条自己拿。深深地凝望你的眼，不需要更多的语言。给你。老板，这个拿冰袋。紧紧地握住你的手。给你。这温暖依旧没改变。那你快捡了还是交钱能出来捡买啥嘞？肯定是黑妞儿干的。找妈去，找妈。大牛，你说你咋弄的？咋来的？黑妞把我1万包子打干了，半夜打水了，我一口也没吃就要打的。今儿别不来，我也给你拿2个馍。我不吃馍，我给你拿1块钱。老板要1包乌龟粉，1片烤肉。拿吧。我在买小盒子。像时光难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老板要2根辣条。我要1包青蛙糖。辣条自己拿吧。往事只能回味，忆童年时竹马青梅，两小无猜日夜相随。给你。老板，我再拿1包小桃子。吹红放进去。妹妹做好了。飞妈，我不砸人。妈给我砸。为你把眼泪擦。赶紧去买2包火柴去。妈我不去，你让我妹去。我也不去。给2毛钱跑路钱，快去。我也要去。老板，换1件。老板，给你的泡泡糖。老板要2根辣条，1包火柴。我要1包雪桃子。辣条小自己拿吧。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别伤你泪痕，随清风干了。妹妹给你。带来远处的凄惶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层层。老板要1毛钱的瓜子，1毛钱的辣条。辣条自己拿。给你。老板再要1包小螃蟹。自己拿吧。这1包多。老板要1包鸡头。鸡头5毛。哥哥，我好想吃鸡头，我们没钱了，明天再来买。等一下。这给你。谢谢老板。老板，再要1片辣片，1个大头雪糕。这孩子，辣条自己拿。给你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老板要1片糖肉肉，2份波丽斯。拿吧。吹动少年的
的心，妹妹给你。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了。直接往自己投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痕迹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玉山白雪飘零，谢谢老板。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融化成音符。又没在家。要用的祝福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姐姐先给我带。我的世界是否一人？我们3个来玩木头人，3、2、1。不玩了，我也不玩了，没意思。时光一逝永不回，往事只能回味。老板要一片辣片。童年时竹马青梅，两小无猜日夜相。妞妞啊，见人有份，怎么自己私吞了呢？你想吃啥自己拿吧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1块1，王六国，给我。时光一逝永不回。老板，我帮你点。我要片糖肉。忆童年时竹马青梅，两小无猜日夜相随。老板，再要一包小螃蟹。给那吧。吹红了花蕊，这一包多。已经也添了心碎，你就要变心，像时光难倒回。我只在我又不在家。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怎么才3毛钱呀？忙碌的世界是否一人孤独的转个不停？春风不解风。老板，买一个蜡罐，1个青面包。都是你拿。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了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玉山白雪飘零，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一人。奶奶，这2个鸡腿给你吃。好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。妈，老师今天让我交试卷钱，给我1块钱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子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老板，要2根辣条，1颗小蛋糕。辣条自己拿吧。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倾诉遥远的祝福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给你。张开你的眼。老板，给我1个小勺子。忙碌的世界是否一这个给你。孤独的转个不停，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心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一人孤独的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我又不在家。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哇，1块钱。干了。老板，我妈今天又不在家，给我烤晚餐煎面。等2分钟再吃。老板，我再要2根辣条。时光一逝永
板要一片土肉，我要把小螺丝。自己拿吧。这边给你。哥哥，我要吃鸡腿面包。老板，再有个鸡腿面包。鸡腿面包5毛。妹妹走吧。等一下。这给你吧。谢谢老板。你就要变心，像时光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老板，要一包小螃蟹。这自己拿。这一包多。老板，你这鸡头怎么卖的？鸡头5毛一包，要不要来一包？我只剩5毛了，可我两样都想吃。看把这孩子馋的，这样吧。这个给你吧。谢谢老板。老板，你看这女人就跟跑头里下来了。老板，我给你剪，我给你剪。老板，给你的泡泡糖。老板要2根辣条。我要一包坛肉。软上嘴大吧。春风又吹红了花蕊，你今夜添了心碎。老板，再给我拿包冰袋。你就要变心，像时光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你们做好了。你又想用辣条吃，非告你妈说。大妞，大妞，大妞，这咋了？咋了？咋了？大妞，你咋了？天真叫我辣条吃，我一口也没吃，都被他叫走了。你还别哭了，我给你掏几毛钱再去买。老板，要2个辣条，一包小螃蟹。都在那自己拿吧。这一包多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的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让昨日别伤的泪痕。老板，要1毛钱辣条，放口锅里撕。自己拿吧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印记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玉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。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倾诉遥远的祝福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。老板，要1片辣片。自己拿吧。都吃完了。画面，你俩给我妈吃吧，给爸爸3鲜面。等着。拿吧。2口子你的面好了。我走了。还得给钱了，2口子。等等。老板，要1毛钱辣条，1毛钱瓜子。辣条自己拿。给你。
包雪莲。雪莲5毛，等一下。要给你。谢谢老板。这男孩永远满口大嘞。肯定是缺字儿。说到哪去？大牛，大牛，大牛，大牛！哎，这你穿着去了。哎，这你穿着去了。我妈刚给我吃1碗鸡肉，一口还没吃的，都叫铁证打卡嘞。哦，你别哭了，我给你妈快点买好吃的。老板要一颗小蛋糕，自己拿吧。老板给我一个小勺子，这给你。老板，我再要一片阿片。像时光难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这哪块能怪我卷的半边狗大？我看见是狗蛋儿，走到哪去？大牛，大牛，大牛，大牛！咋整的了？咋整的了？我这叫我碗打碎了，我妈刚蒸包子，一口还没吃呢。这不然你让我给你几毛钱，你去买。老板要2个辣条，1包小桃子，自己拿吧。就要变心，像时光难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老板要加片，自己拿吧。都吃完了。发面，你俩给我妈吃吧，给爸爸3斤面。整着。拿吧。25个，你的面好了。还得给钱，25个。知道。轻轻地碰着你的脸，为你把眼泪擦干。这颗心永远属于你，告诉我不再孤单。深深地凝望你的眼。不需要更多的语言。老板要1包小螺丝，1包小草。紧紧地握住你的手，这温暖依旧不改变。轻轻地碰着你的脸，轻轻地碰着你的脸。妈，我没有铅笔了，给我2毛钱买铅笔。这颗心永远属于你，告诉我不再孤单。老板要1片糖肉，1包小草。深深地自己拿吧。望你的眼，不需要更多的语言，紧紧地握住你的手，这温暖。这哪块能怪我卷的半边狗大嘞？我感觉是铁蛋儿。走到哪去？大牛，大牛，大牛，大牛！哎，这你咋弄的了？我妈刚给我找一口还没吃，都叫铁蛋打干了。
你别哭了，我给5毛钱再去买。老板要1毛钱辣条，自己拿吧。老板再要1包鸡头，鸡头1块。我妈给我说5毛，可我好想吃鸡头。看吧，这个还馋的，这样吧。这个给你，谢谢老板。妈，我又不在家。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哇，1块钱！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的转个不停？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老板要2个辣条，1包3元1。辣条自己拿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眼睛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玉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。老板帮我加点热水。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小心疼啊！遥远的祝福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我吃一口吧。不过是我不明白。奶奶，我没有铅笔了，给我2毛钱买铅笔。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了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眼睛。老板要1毛钱糖肉，别到手了。糖肉自己拿。玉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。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倾诉遥远的祝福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轻轻地碰着你的脸，为你把眼泪擦干，这颗心永远属于你。告诉我不再孤单。深深地凝望你的眼，不需要更多。没事，老板，我实在快乐。老板要1毛钱辣条，1包青蛙糖。辣条自己拿吧。这温暖依旧未改变，轻轻地碰着你的脸，为你把眼泪擦干，这颗心永远属于你。又没在家。告诉我不再孤单，深深地凝望你的眼。咱给谁吃呢？今天我们家叫蚂蚁饭香油果子，这香油果子可好吃了。妈，早上有饭香油果子的，你买给我吧。咱今天咱们买刚够吃的，咱都看看去。给妈给来一份，香油果子，好，香油果子。你中午嘛，咱们一块香油果子。香油果子可好吃了。还不给你这拿去啊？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你看，你几毛钱买东西？老板要1毛钱辣条，1包4元。辣条自己拿吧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的转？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奶奶，我今天过生日，怎么不给我买小蛋糕？我不吃了。给拿去买蛋糕去吧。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了。老板要2个辣条，自己拿吧。出现他的眼睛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玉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。老板再要个小蛋糕。
小蛋糕5毛。我今天过生日，好想吃小蛋糕。这样吧。这个给你。谢谢老板。你觉得你这不把我汤压了？老板，我给你剪。老板，给你的棒棒糖。老板要2根辣条。我要放点面方便。哪个最大了？已经也添了心醉，你就要变心，像时光难倒回。给你。老板，叫我拿保冰袋。给你。收钱。你给做好了。会。姐姐帮我拿着。甜甜，你奶奶买一包13箱。奶奶不去，那我没去。我也不去。给2毛钱跑路去。我也去。老板要一包13香调料，再1片辣片。我要一包小当家方便面。哪个自己拿吧。你给我吃一点。给你。妹妹给你。老板要1毛钱辣条3捆玻璃丝。我要1毛钱瓜子。把这玻璃丝剪了吧。我要2毛钱的。干嘛又不在家？你帮我拿着。姐姐先给我带。不会哭吧？我可不明白的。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悲伤的泪痕随季节冲淡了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。老板要1片腩肉，1包小螺丝。自己拿吧。玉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倾诉遥远。